现在支持堕胎的基本上有两种人，一种是缺乏科学知识以及基本常识的人，他们不在乎科学的依据，也真的不明白婴儿属于人类，反正只要他们听到别人说，哎，这是在剥夺你的自由权利了，你的身体怎么能由别人说了算呢？听到这种话就被煽动的火冒三丈，一股脑的就跟着往上冲。还有另外一种人，就是他明明就知道这就是在杀人，但是他认为杀死自己的小孩他是有这个权利的，而且完全不需要负任何的责任，也不需要被判刑。很不幸，不管是哪一种都变成了左派的枪。贺锦丽作为参议院的议长，对昨天这一次参议院投票的结果表现的是非常的失望。他借着这一次参议院投票的失败告诉所有人说，期中选举快到了啊，再选举你们就要选支持堕胎的领袖上台。 A priority should be to elect pro-choice leaders at the local, the state and the federal level. Because what we are seeing around this country are extremist Republican leaders who are seeking to criminalize and punish women for making decisions about their own body. 参议院的多数党领袖 Chuck Schumer 也是异口同声告诉大家说，这一次期中选举你们要投票给支持堕胎的民主党人。 As we approach the midterm elections, vote, elect more pro-choice Democrats if you want to see a woman have control over her own body. Elect more pro-choice Democrats if you want to protect a woman's freedom and right to choose. Elect more MAGA Republicans.If you want to see a nationwide ban on abortion, if you want to see doctors and women arrested, if you want to see no exceptions for rape or incest, we are going to continue to highlight this issue relentlessly and strongly between now and November because it is so important. 你想要你的权利吗？那你就在选举的时候投上你宝贵的一票给支持堕胎的官员吧。如果你投给共和党人，那就麻烦了，他们不支持堕胎，你的生活，所有美国的女性都有大麻烦了。是，你听的没错，现在支持堕胎居然成为了一个正能量的事儿，这是在做好事儿。这些保护生命的人居然就变成了坏人，这些自以为正义的好人已经在全国各地抗议了一个礼拜了。这些堕胎主义者们连续不断地在各个保守派大法官的家门口进行游行示威，连续不断地骚扰着他们所在的社区，尤其是那一位起草草案的大法官 Alito 更是成为了他们集中攻击的对象。为了保护法官以及家人们的人身安全，在众多激进堕胎分子的威胁下，大法官 Alito 的全家已经被秘密地转移到了安全的地点。他们会受到攻击的原因，就是因为法案被人外流，再加上私人住址被泄露。大法官这一份工作不仅让他们身处在危险之中，更是直接导致了他们的家人也变成了被攻击的目标。所以在周一，共和党的 John Cornyn 和民主党的 Chris Coons 共同发起了一项立法，允许最高法院的执法部门为大法官的直系亲属提供全天候的安全保障。目前这项立法已经在参议院通过了，接下来就会去到众议院，如果众议院通过了，就会要去到总统的桌上等待签字。国度基业事工荣幸地邀请到了 Andrew 牧师来分享启动土耳其以色列华人宣教的使命。 Andrew 牧师在1993年回应神的呼召前往土耳其宣教，他们建立教会援助难民，在历经23年之后，在2016年被控告为恐怖分子，被
关押在土耳其监狱两年，后在2018年戏剧性的被释放，并被邀请进入白宫与川普总统一起祈祷。5月19号星期四，美西早上7点到9点，亚洲时间晚上10点到12点，以色列时间下午5点到7点，欢迎来参加由国度基业事工主办的线上分享会，一起来听一听这位传奇人物的宣教使命。每个人身体都非常重要，千万不要让有毒的物质在你的身边。例如擦指甲的时候，指甲油就要使用无毒无害无动物测试 10 free 的 Niji Nails。 人要活得健康漂亮，可以从小处做起。 Niji Nails 颜色众多，带亮片没有带亮片的，亮面的雾面的，你想要有什么颜色就可以有什么颜色。 100% made in USA， 现在就去他们的官网 www.nijila.com 选购他们的商品，结账的时候输入折扣码 AINews10 就可以享受 10% off 的优惠。 Niji Nails 的指甲很安全，连小孩都可以使用哦。